轻松松，海岸有钟。姚钟敬同丽海堤岸路位于香港岛南。今日嘅行程大约个半钟，由苗钟敬出发，经深水湾、丽海堤岸路，到达浅水湾结束。我哋乘搭港铁南港岛线，响海洋公园站落车。后沿香岛道步行约800米，咁就到达苗钟径啦。苗钟径系一段沿海高架嘅行人径。苗钟径包含一中一西嘅城市。苗系香港政府地政总署嘅苗先生，钟系香港电灯公司工程师钟先生。系佢哋两个负责兴建呢条行人径，方便游人。苗钟径、苗同钟就系佢哋两个人嘅姓氏啦。我哋前边呢座山就系海洋公园啦。海洋公园嘅海岸线原来都几长，企喺呢度望唔望到吊车啊？我哋行到深水湾啦，深水湾环境都好靓，因为深水湾。海底深，所以啲水特别蓝。行行下，我哋就行到丽海堤岸路。回望深水湾，见到游艇、帆船嘅倒影，小艇更加靓。望翻我哋嘅起点苗钟径，无垠嘅海面，天海一色，非常。我哋对岸再望到海洋公园，丽海堤岸路系连接深水湾同浅水湾嘅行人路。系依海旁而建，呢度环境清静，海风扑面。是感受大自然和欣赏海景的好地方，漫步欣赏海上的游艇、帆船、小艇、青山的倒影。碧海蓝天，银波闪闪，远望大大小小的岛聚，无尽的大海。行多一阵，我哋就见到月形的浅水湾啦。浅水湾滩床宽阔，金色的沙，碧绿色的水。漫步沙滩，享受写意闲适的风情。今日的路程非常之好行，今日行程圆满结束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